谢谢你啊。嗯，生辰快乐。今年生辰的确有些不一样的快乐。嗯，这是什么酒啊？好好喝，好甜啊。啊，这个是梅子酒，我从费灵谷带来的。这么看，费灵谷有很多好吃的好喝的好玩的，我也好想去一趟费灵谷。20年来我都被爹关在小院子里，都没有去看过外面的世界。你知道吗，我真的很羡慕小鸟，因为它们可以自由自在地飞来飞去。如今我遇到了你，你就是我的榜样，我希望能有一天跟你一样，成为一个潇洒自在的人。可你又知不知道，不管是小鸟也好，王爷也罢，都不曾真正的自由。可你是王爷，也会觉得不自由吗？在这个世界上，没有谁是真正自由的。我不如你，我其实也有很多的烦恼，也有很多的身不由己。这么说来，你也真是让人心疼。你心疼我为什么呀？因为你。靖王，生辰快乐。百合跟我说过，每个生命的出现都是因为爱，所以生辰是应该被祝福的。我想你父王也应该会希望你能开开心心的过生辰，不要责怪自己。靖王，你知道吗，我每次见到你都有好多好多话想跟你说，但是我又不知道能说什么，你知道吗？我每次看到你，都会觉得心跳加速，很激动，很开心。我20年来从来都没有过这样的感觉。嗯，靖王，我喜欢你，喜欢跟你在一起。